比如说我们说到法式感嘛，大家可能就会觉得说一定要那种又高又瘦的女生才能穿出那种法式感，但其实不是，法式其实总结下来它就是两个点，一个就是基础款，另外一个就是呈现出来的状态就是那种精致又随意的感觉。所以今天就就着我这么一点点小小的经验跟大家分享一下法式感到底应该怎么穿。第一套就是白 T 加牛仔裤，是不是看到日常坐地铁的我们？但如果你想要增加那种法式感的话，一点红、一个条纹，还有一点点编织类的单品，只要有这三个大元素搭配在你们的整个上身，你就像行走在巴黎街道的时髦女孩一样，就是超级有法式感。比如说我现在拿一个红色的包包，你看啊，我就直接把它拎在我的身上，或者是直接把它背在我们的腋下，一点条纹元素，你就直接把它搭在你的包包上就可以了。编织元素怎么来？你要么就是拿一个草帽，你们就直接把一个帽子给戴上。这个半身的氛围感是不是就出来了？但如果你想要更有那种法式感的话呢，你就可以直接再拿一个法棍包。为了这个氛围感，我还再继续买了两个法棍包。现在啊 Excuse me, pardon me, my lover, my toe I like the way the fragrance brings out her perfume。小黑裙也是我们法式精髓的一个存在，你想赫本他是不是就很喜欢白色加黑色小黑裙，那你换上小黑裙也是一样的。比如说一点红，我就可以把它放在鞋子上，玛丽珍鞋子了解一下。条纹类的单品你可以选择针织类的单品披在身上，如果你想要更有氛围感一点点的法棍再拿起来。 As for my coffee, no need for sugar The world is sweet enough when she is in the room。口诀吗？条纹、编织类的东西，还有一点红，你就可以搞定了。如果实在想不到一点红上放在哪里啊，就放在你的嘴唇上。真是个小机灵鬼呢！希望大家都法法的、美美的哦。